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Market Newbie 交易基础知识系列2，这是我们的第二堂课。在上一堂课中，我们介绍了追加保证金的概念。这一堂课，我们将来谈谈上市公司季报。每家上市公司每年报告其关键财务数据四次，这取决于他们的财务日历。例如，如果一家公司的财政年度在12月31日结束，那么像常规日历那样，每三个月，即3月、6月、9月和12月末时，该公司就会发布他们的季度报告。这些季度报告中有哪些很关键的数据及信息呢？这些主要的数据和信息包括营业总收入、净收入、现金流、管理团队、执行官对于公司未来的展望等等。为什么上市公司的季报很重要？一般来说，金融分析师和投资专家对于公司的关键数据进行预估，这些预估随后可以与季度报告中给出的实际数据比较。如果实际数据比分析师预估的好，那么该公司超出预期，通常会导致投资者购买该公司的股票，因此价格很快会上涨。相反，如果数据报告令投资者失望，价格通常会在几秒内迅速下降。季报出来时，通常伴随着股价的大幅波动，比如 Facebook 脸书以及特斯拉在2018年季报公布后，股价出现了巨大的波动。一个公司的各项收入如果实际值大于预估值，通常来讲都是一个看涨的信号，但是上面讲的实际值和预估值都只是一个方面，而且也并不是实际值比预估值大，股价就一定上涨，也不是实际值比预估值小，股价就一定下跌。投资者还要看许多其他的因素，例如公司的未来发展方向、执行官是否更换、收购、并购等等。那么，应对季报的公布，我们应该做些什么呢？首先，新手甚至有经验者，不该仅仅因为季报中公司的收益过早做出投资的决定，因为还有许多其他复杂的因素影响市场。建议新手投资者不要在季报公布前做高风险的投资，可以考虑用一些期权的策略来抓住季报公布时的大波动收益。这些相关的内容可以关注我们的期权课程。最后，请关注季报公布日期。如果您在此之前已有盈利，可以考虑在季报公布前对自己的利润做一点保护。如果您的投资是长线的投资，对于每三个月的价格可能会有一些大幅波动做好准备。在哪里可以找到季报的日期呢？您的券商会通知您具体的季报日期。此外，您也可以在搜寻引擎上找到很多的上市公司季报公布日。最后，很多的上市公司在他们的网站上都会公布季报发布的日子。在下一堂课中，我们将会讨论股票的卖空。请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。您如果有任何问题，可以在下方的留言区给我们留言。您也可以在 Market Newbie 的网站和下面的社交媒体上找到我们。欢迎订阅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ontact us at marketnewbie.com。 谢谢各位，期待与您下次再见。